奶，这里这么多茄子怎么不摘呀、啊？摘回去有什么用？你们都不想出，也是浪费燃油了。哪有，我也有吃啊，不摘才是浪费。都种那么久了，我摘了哦，老了就不能吃了。我不想吃茄子，看见茄子就不想吃饭了，就不能买新鲜的菜吃吗？奶奶种了那么多菜了，买什么买？可是吃那么久你不腻吗？有吃就不错了，你以为买菜不用钱呀、啊？奶奶不是有很多钱吗？不是可以买很多东西吗？我不跟你颠，奶奶天天在家干活，哪来那么多钱呀、啊？我妈妈不是才有钱回来吗？你都不懂怎么省钱的。小陈，啊，过来啦，我改钱你去买点菜。哦，奶奶不用啦，妹妹过来。等一下，我去洗浪梅。我先走啦。去买点啦。不用啦。哥哥，你真的会做吗？肯定啦，我也知道方法了。哦。妹妹，你去收一下地豆，都没有太阳了。妈妈要我来吧，你用这个。妹妹，啊，过来抬这个回去。等一下，这个你来收拾我。等一下我就去买配料了。我走了吧。就只有5块钱，应该也够买了。你好，位置。长大以后，我只能奔跑，我多害怕，整夜到。老板，这里有咸鱼吗？有，在那边。帮我拿5块钱呢。越美好，啊，应该爬得到。啊，给你，谢谢老板，祝你生意兴隆。明天你好，声音多渺小，却提醒我。我朝着反方向走去。落着眼睛，哭泣问自己在哪里，曾经并肩往这几条都可以逐级拆了。曾失去那些情报，我现在很好，我的回复终于到，你可以好，我不能放一点点生抽，起锅了。又笑着奔跑，一边失去，可以了。妹妹吃饭啦，快叫奶奶过来吃饭。哦，奶奶吃饭啦。奶奶，妹妹，你们来尝一下我今天做的鱼香茄子。嗯。好吃吗？好吃。嗯。我都没吃过那么好吃的。奶奶，你尝一下，很好吃的。笑着奔跑，再加一个，
来了。煮这个茄子要放了很多油啊，这茄子都吸油了。有点像你摔跤了。还说你自己在天空看着帅哥。